夏天必吃的10道家常菜做法，最后一道真的绝了。第一道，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洋葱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大人小孩都无法抗拒的美食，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也没有吃过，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洋葱，像我这样对半切开，注意千万不要给它切断了，再切成4瓣，最后切成8瓣，然后放入碗中，就成了朵莲花的形状。然后再挑3个正经的母鸡蛋，打入碗中，再放一勺食用盐增加底味，还可以使鸡蛋液快速凝固。搅拌均匀后，加入1.5倍的温水，再用我陪嫁来的筷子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在用新教做菜，可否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打匀后撇去浮沫，蒸出来的鸡蛋才会细腻光滑。再把打好的鸡蛋液慢慢的倒入洋葱里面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，蒸好后焖3分钟再取出来。最后放通花，浇上热油激发香味，再淋上少许生抽。这样做的莲花蒸蛋不仅造型好看，闻起来也特别香，吃起来也滑滑嫩嫩的，特别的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二道，丝瓜炒鸡蛋是先炒丝瓜还是先炒鸡蛋？而且炒出来的丝瓜碧绿不发黑呢？很多人第一步就搞错了。丝瓜去皮，再像我这样对半切开，切去丝瓜瓤，改刀成小块，放入水中，加少许盐，抓拌均匀。这一步是丝瓜炒出来不发黑的关键。油烧热，倒入鸡蛋，滑散后盛出来备用。锅留底油，倒入蒜片和丝瓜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我只想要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快速翻炒至断生，然后倒入鸡蛋，调料只放盐和胡椒粉，1大勺水淀粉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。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学会了吗？第三道，白灼西兰花。很多人把西兰花买回家就头疼，不知道怎么做才能好吃。下次要是再买西兰花，您就像我这样做，比龙肉还好吃，而且营养不流失。先往里面加入1勺盐，再加1勺面粉，倒入清水浸泡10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西兰花里面的虫、卵和农药残留，然后再用清水洗干净，这样就可以放心的吃了。锅中烧水，加1勺盐，入个底味，再加1勺油。这样烫出来西兰花非常的翠绿，一定要水开下入西兰花。不知不觉我发了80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给我点个免费的小星星吧，拜托您了。水开煮个1分钟即可捞出，头朝下摆入一个空碗中，盖上一个盘子给它翻过来，这样就能摆出一个很漂亮的造型。放上蒜末、红椒丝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，淋上1勺蒸鱼豉油或者是白灼汁即可。这样做的西兰花翠绿不发黑，好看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点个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香菜炒鸡蛋。老公说是黑暗料理，简单一炒，味道竟然出乎意料。葱白下锅，爆炒出香味，倒入7、8个鸡蛋，小火慢慢给它滑散，炒熟盛出备用。并起锅放蒜末、小米椒爆香，倒入鸡蛋，再淋1圈生抽、蚝油，最后放1斤香菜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真的是好吃到跺脚。第五道，很多人到现在都搞不清楚韭菜炒鸡蛋是韭菜放鸡蛋里炒，还是鸡蛋放韭菜里炒？怎么炒才能不出汤？今天就把我做菜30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锅不放油，倒入韭菜，把韭菜的水汽炒出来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更香。然后把韭菜倒入鸡蛋里，加盐、胡椒粉充分搅匀。我都分享800多道家常菜，一直都没得到你的小红心。明年家里还有3个女儿上大学，压力真的是太大，麻烦你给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。非常感谢。油热倒入鸡蛋液，用铲子轻轻推动炒至3面微黄，这样吃着更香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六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炒茄子你千万不要过油，那样既浪费又麻烦。家常菜就有家常菜的做法。首先把小姨子送的茄子切成这样的长条，撒入少许盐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腌出茄子的水分，再用清水洗去多余的盐分，多洗几遍，沥干水分。接着碗中打一个鸡蛋搅匀。我已经连续分享了800多道详细的家常菜做法，都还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。今天这个视频，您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吧。非常感谢。油热倒入葱蒜、辣椒和1勺豆瓣酱，一起把香味炒出来。再倒入茄子，放1勺生抽和蚝油，白糖提鲜，翻炒个2分钟。最后放1把青椒，翻炒均匀，炒熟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青椒炒茄子好吃又下饭。学会了你也做一份尝尝吧。第7道，很多人做麻婆豆腐，不是烧碎了，就是不入味。以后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麻辣鲜香。首先，豆腐改刀切成小块，水开倒入锅中，加1勺盐煮2分钟，去除豆腥味，捞出控干水分。油热放入8毛钱肉末，煸炒出油脂，然后放葱姜蒜小米辣，
1勺豆瓣酱，炒香，炒出红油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在盐锅边淋入适量料酒去腥，倒入半碗清水，加盐、鸡精、花椒粉、少许老抽，再下入豆腐。大火煮开后，少量多次的淋入水淀粉勾芡，使豆腐均匀的裹上汤汁之后，撒上迷人的小葱花。这样做的麻婆豆腐香辣入味，特别好吃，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8道，以后要是想吃孜然鱿鱼，你就像我这样在家做，做法简单麻辣鲜香。首先水开下鱿鱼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焯水1分钟捞出，油热下姜蒜小米辣炒香，再加1勺香辣酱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炒出香味后倒入鱿鱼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给它翻炒至入味，再下青红辣椒、洋葱丝，翻炒至断生。有条件的再来一点孜然粉和白芝麻。想吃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9道，大多数人把肥肠买回来都是直接下锅就炒，难怪做出来味道大还咬不动。下次你就试试我这个做法，做出的肥肠又嫩又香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肥肠切成小段，加1勺食用碱，抓拌均匀，腌制4分钟，这是肥肠咬得动的关键。然后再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控干水分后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胡椒粉、1勺淀粉，用我家的筷子搅拌均匀备用。油烧热倒入肥肠，开大火翻炒个1分钟，炒到肥肠微微卷起，盛出来备用。另起锅下姜蒜小米椒，把它的香味炒出来，再倒入肥肠，开大火一起翻炒出香味，最后撒一把蒜苗叶，随便翻炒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肥肠脆嫩爽口，下酒又下饭。学会了就赶紧回家做起来吧。第10道，以后想吃清蒸鱼，你就像我这样在家做，掌握这个小技巧，不腥不柴，嫩滑好吃。首先鲈鱼开背像这样改成1字花刀，然后清水中加1勺盐、葱姜丝，用我的手抓出葱姜汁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做家常菜的小技巧，麻烦您就点个小红心支持鼓励一下我吧，非常的感谢。放入鲈鱼清洗浸泡10分钟，肉质更加洁白紧实。洗精摆入盘中，再刷上点食用油，水开上气蒸8分钟，倒出这个蒸鱼的腥水不要丢，然后放上3丝，淋上少许蒸鱼豉油，再用热油呛出香味。这样做的清蒸鱼肉质鲜嫩，特别好吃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